才是主流房车产品，布局合理，颜值高，一家人开出去玩也太舒服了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款车型呢，非常受各位车友的喜欢，也是飞翔的 No.1 车型，基于依维柯欧胜底盘打造的 T 型小奥拓房车， 3.0T 大排量 8AT 柴油自动挡变速箱，动力非常强劲，无论是在高山平原还是在一些非铺装路面，它都可以轻松应对，并且一些安全辅助系统也相当齐全，像胎压监测、倒车雷达、倒车影像、定速巡航、车道偏离预警都有配备。车长5米99，车宽2米3，车高3米，这也是作为小奥拓房车的优势所在，可以完美的把车高控制在3米之内，蓝牌 C 照就可以驾驶，并且小奥拓的设计能够减少风阻和风噪，尤其是在遇到横风的时候更为明显。在上方也是开了一扇观景天窗，这样在车内吊床的视野更好一些，晚上的时候呢还可以欣赏一下夜景。再往后看，依维柯由于是非承载式车身，承载力更强，后驱后双胎的设计也可以很好的保证行车的稳定性。整车为一体成型的设计，无论是防水渗水还是在整体的坚固性上都有不错的表现效果，采用的是三明治复合材料，最外层呢为游艇级别的 FRP 材质，它的耐腐蚀性更好，并且壳体是使用10年8年都不会变色，中间为 XPS 保温层，它的保温隔音效果都是非常不错的，最里面则是防火材料，这样三层保温给我们提供更舒适的车内生活环境。整车的拉花还是比较简单的，白色底色搭配红黑色三色流线型拉花，整体比较简洁大方，在副驾驶的一侧呢为主要的户外功能区，最上方为房车专用的手动户外遮阳棚，最大的尺寸可以达到3米乘以2米5，在驻车情况下可以打造一个不错的户外场景，那下方呢可以搭配 LED 户外照明灯进行使用，采用的呢也是欧式的双层中门，在门上呢配备有隐私帘、上下车扶手以及车上垃圾桶，整体还是比较齐全的，旁边还设置了防蚊纱门，驻车时也不用担心蚊虫的进入，下方采用的是独立可以调节的电动踏步，老人和小孩上下车的时候比较方便。在中门一侧的舱门打开呢，内部为贯通式的储物空间，并且设置了有莲花洒和220伏的无孔插座，在户外的用水用电都给大家想到了。这里的外推窗呢采用的也是房车专用的双层中空亚克力的材质，保温隔音降噪的效果也相当不错。在车身的裙边处呢，打开舱门安装了两节式的抽拉柴油炉，飞翔的专利产品，5000瓦的火力值满足煎炒烹炸，燃料呢也是本车油箱内的柴油，做饭也比较方便。在车身的尾部安装有4路监控、倒车雷达、倒车影像的摄像头，除此之外呢还有自行车架以及后爬梯，开展户外生活。来到车身的另外一侧，有全车最大的储物空间，同样是内外贯通式的设计，内外拿取物品都非常方便，可以放置户外的桌椅以及全家人的行李，在里面呢还贴心设置了照明灯以及无孔插座，晚上使用的时候也更加方便。下面让我们进车内看一下，采用的是纵床布局，所以通透感十足，在里面生活舒服惬意。在进门的右手边呢，相当于家里玄关的位置，下方为小鞋柜，进门先换鞋，车内更加的整洁。上方的储物柜呢，则可以放一些钥匙、卡片、证件，都是采用的分格式设计，空间利用率更高。储物格旁边的下方为96升的房车专用冰箱，上方冷冻，下方冷藏，储存旅途中需要的各类食物，还有微波炉可以进行加热速食。最上方呢为储物柜，可以放一些零食，再合适不过了。在驾驶室的上方呢为32寸的液晶网络电视，可以投屏，可以联网，也可以进行角度的调节，无论是在会客厅还是在床上都有最佳的观看视角。主副驾驶呢均可以进行180度的向后旋转，与二排的航空座椅呢形成会客厅，那本车为4到6座可以选择，还有两个座椅呢就隐藏在固定床的下方，这样一家三代人出行也可以满足。在航空座椅的一侧呢隐藏了一张升降折叠桌，平时它的存在感是超低的，给我们提供一个超宽敞的区域，当我们打牌或者是吃饭的时候，只需要按一个按钮就能够得到一张1米2的大餐桌，实际使用感受还是相当不错的，毕竟在房车内拥有这样一张大桌子真的很难得。坐在航空座椅上，前方就是4路监控的显示屏，我们不用下车也能够及时查看车外的情况，下方呢为新风系统，当晚上门窗紧闭的时候将它打开，可以为车内补充新鲜的空气。
在房车内倒头就睡的条件真的太幸福了。在会客厅的后方呢，就是本车的固定床，1.3米×2米的尺寸，睡下两人不成问题。床头是软包设计，晚上睡觉之前呢，靠在这里玩一会儿手机也是很舒适的。旁边呢还有阅读灯以及 USB 接口，这样也不用担心伤害眼睛。这里的储物空间也更加的丰富，从床上一直延伸到会客厅的铝合金的吊柜，不管是平时的换洗衣服还是车内常用的物品都能够放得开。舟车劳顿，休息的时候躺在这样一张床上，真的很快乐。旁边卫生间区域采用的是弧形的设计，内部更加的宽敞，同样采用的也是铝合金的材质，非常的结实耐用。打开门呢，下方为赛特福德的抽拉旋转马桶，还可以进行侧滑，洗澡的时候就可以推进去，空间更宽敞。上方折叠洗手盆、储物格以及淋花洒、无孔插座，在最上方呢还有双向换气扇，卫生间内部的通风换气也没有问题，而且下方还可以选装 2.5 公斤或者是3公斤的洗衣机。可以说这个卫生间虽然空间不大，但是设施很齐全，在里面洗漱洗澡都能够解决。出来卫生间，这里还有一个衣柜，离固定大床的距离呢也是触手可及，平时常穿的外套以及羽绒服都可以挂在里面。这里就是室内厨房区域了，吧台区呢整体整洁，打开之后呢里面是内置柴油炉以及不锈钢的洗菜池，下方都是储物空间，可以用来放碗筷。上方铝合金的吊柜虽然也是储物，但是它却另有玄机，通过电控按钮的操作，一键就可以下降，这样空间呢就由一层变成了两层，使用空间更加的宽敞。下方固定的空间可以放调味品，上方下降之后的空间呢用来放各种菜品。通过向上发展的理念，车内的空间得到极致的利用，使房车的生活更加舒适，这也是飞翔在做房车时所一直贯彻的理念。除了固定的纵床之外呢，本车还有一张床，就是升降吊床，同样也是1.3米×2米的尺寸，也可以容纳两个人休息。那本款车也是标配到了3000瓦的逆变器、800安时的锂电池、约合10度电、600瓦的太阳能板、200升的净水箱、68升的灰水箱。那这样一款底盘优秀、布局合理的房车，您喜欢吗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我以为忘了想念，而面对夕阳，希望你回到今天。我记得碰你的脸，在双手之间安静地看你的眼。